患者罹患的晚期的肺癌，可以让患者接受基因检测、免疫疗法检测来评估患者是否适合标靶药物啦，或者是免疫治疗加化学治疗。那现在的治疗的话，相当的进步。大家好，我是台北荣民总医院胸腔部胸腔总儿科主任罗宏医师。那今天再跟大家介绍一下肺癌的诊断跟治疗。我们都知道这个肺癌，那早期的肺癌症状并不明显。那等到有症状的时候，比如说有这个咳嗽啦、咳痰啦、咳血啦，或者是胸痛、胸闷、呼吸喘的状况，常常都已经是局部晚期，甚至已经疾病有远处转移的现象发生了。那在过往，它这个晚期肺癌的治疗是相当不容易的，但是现在，因为医疗科技的进步，药物的选择更为多元，所以现在肺癌的治疗，也进入个人化的时代了。根据患者每个人状况，针对致病的原因，精准治疗，那也可以根据每个人的病情的不同，然后给予量身定做的治疗方式。那我们在肺癌的治疗方面的话，包括有手术治疗、放射线治疗、标靶治疗、免疫治疗、化学治疗，相当多元。早期的肺癌的患者，专科医师评估，可以考虑接受手术切除，就有治愈的可能性。那如果说因为年纪大，或者是有许多的共病症，那罹患了早期肺癌，无法接受手术切除，那也可以接受这个放射线治疗，肿瘤死掉，达到一个治疗的效果，这是另一个选择。如果是患者这个接受基因检测之后，如果发现有致癌驱动基因，那就可以依据这个驱动基因的突变，来选择适合的治疗方式。那现在健保的给付的药物也相当的多元。比如说如果发现有 EGFR，或者是 ALK、ROS1，或是 MET，或者是 BRAF，或者是 NTRK 等等基因突变，那健保都是有条件给付标靶药物治疗。那如果说经过基因检测发现标靶药物特定的基因突变没有发现，那就再看免疫疗法的检测结果来选择，看是适合单独使用免疫疗法呢，或者使用免疫疗法加化学治疗。那就呼吁各位患者，如果是罹患了晚期的肺癌，因为现在一些标靶治疗、免疫疗法，那经过研究显示，有良好的疗效及安全性，都已经纳入这个标准治疗当中。另外的话，也有一些临床试验，也都在进行当中。那可以发掘出更多有效的治疗方式，希望能够进一步提升患者的存活时间跟生活品质。所以鼓励病友一旦确诊这个晚期肺癌，那就是建议要听从医师的医嘱，积极接受检查与治疗。如果是治疗上面有任何的疑问的话，都要积极跟医生沟通讨论，一同打造最适合自己的个人化治疗方式。